阿里山看日出是大陆游客来台观光的重要景点，而且是必然安排的行程。但是这众多远道而来的游客在欣赏日出和云海的时候，可曾记得历史的沧桑？是否记得这片快木林曾经被日本掠夺来作为侵华的资源？又是否记得在这片美景背后有多少两岸之间的误解与仇恨呢？大陆和台湾是一个民族命运共同体，而中日两国又是最亲近的邻居，可是这百年间却经历了中日与两岸一场场惨烈的征战。这百年来，交战者为什么而战？曾经执着了什么？现在又放下了什么？如果大家回想这段前尘往事，恐怕都会叹息这一场烽火沧桑吧。台湾到目前为止仍旧保留了许多日据时代留下来的遗迹，神社就是其中之一。神社的大门就像中国的庙宇的牌楼一样，区隔着神的世界跟人的世界。日本人将神社的大门称之为鸟居，大部分的鸟居都是木制品。在日据时代，很多日本鸟居的木材是来自于台湾的林场，其中最著名的明治神宫，它的鸟居的木材是来自于台湾阿里山顶级的块木。日本人可以拿走台湾顶级的木材，但是他拿得走台湾人民对于中华文化以及中华民族的认同吗？从郑成功来到台湾开始，台湾和中国大陆便紧密地连结了起来。无论文化、文字、信仰、习俗，都一脉相通。康熙之后，大量的闽客移民陆续移入台湾，从康熙时的20万人到乾隆末已经增加到200万人，让海峡两岸连成了不可分割的命运共同体。从1685到1840年，这150年间，两岸的连结其层面是既深且广的。举例来说，1685年建设台南孔庙，推广儒学。1739年，孟甲龙山寺落成。1760年到1838年，刘公圳、八宝圳、曹公圳等水利设施也相继建成。而当时两岸贸易商船往来真可以说是络绎不绝。
1840年之后，满清经历了内外交逼的困局，台湾曾多次为保卫中国而战，清政府也更认识到了台湾的战略价值。李鸿章虽也有心经营台湾，沈葆桢、刘铭传也在台湾留下了不少功业，但是一场甲午战争毕竟还是让台湾成了日本的祖上肉。以卫割台，台湾为保留回旋空间，乃由唐景崧等组成台湾民主国，企图在抵抗日本占领后还能再回到祖国怀抱。但此一努力在日军登陆之后没两天便告瓦解，反而是民间的抗日持续了20年之久。他们前仆后继，虽死伤惨重，但是民族气节始终不屈。而大陆朝野的反应则是群情激愤，要求变法，以富强来洗刷屈辱，夺回台湾。当时两岸的反应，对照今天的台湾，自认非华夏子孙者有之，主张分裂者有之，真令人不生感慨。台湾往后面的这段历史，其实是激发了中国近代民族自救运动的开始。那么我们也可以看到，往后面的台湾历史的发展跟到近代中国的革命也是息息相关的。甲午战争失败，马关割台，那台湾变成了日本的殖民地，台湾人当时就提出来抗争抵抗，有所谓的台湾民主国，不接受日本人的殖民统治，一直打到1902年，林少猫的后壁林之役，然后有基地有组织的武装抗日运动才基本上被镇压下去。中华民国成立了之后，台湾人又认为新的中国出现，然后又人心骚动，又有武装抗日运动的起来。第一件事情呢，就是这个台中东势角的这个张火炉事件，打出来的旗子居然是当时中华民国的国旗五色旗。另外一个呢，就是参加329之役的罗福兴，然后在这个1913年回到台湾来的组织台湾同盟会革命党。从1896年到1920年，那个讨伐原住民总共有138次，那138次里面呢，总共死亡的有7000多人，那当时原住民人口只有13万人而已。这当中当然还有阿美族，里面有七角川事件，是在1908年的时候。那七角川事件是整个部落被灭绝。1895年，日本夺取台湾后，建立了日本帝国第一个殖民地。在台湾，日本人一方面镇压反抗运动，另一方面，他们也立刻开始了同化怀柔政策。比如说，1895年即设立了国语传习所。这所谓的国语，自然是指日语而言。第三方面，日本一定要夺取台湾，原本就是要以台湾为其南进基地，因此大力推动工业日本、农业台湾的政策，以台湾来支援日本的发展，于是在台湾展开了各项现代化的建设。他第四任总督是鄂源太郎，前三任都摆不平，他来的时候很有效率，定匪徒刑法令，不要经过审判，而只要说你是匪徒，就可以把你宰掉。什么叫匪徒？所有
以前所有抗日分子通通叫做匪徒。最出名的归顺寺惨案怎么弄的？先跟你讲好，定下规矩，只要你投诚，把武器交出来，我给你好的待遇，分配工作给你，给你奖金，都讲好了。可是有一次归顺寺惨案，同时六个地方抗日的一名把武器交出来，日本警官把武器收下来训话，完了退场，把整个场地封闭起来，机关枪扫射，同时六个地方办归顺寺，打死好几百个人。后来他自己承认，他用这样的手法杀掉台湾人10000多人，他自己承认的，不承认还不在这个数字上。后藤新平来了之后，就请了那个新都护，哦，你知道不？道照他来，从那个印尼来引进了甘蔗，然后行业了台湾的糖业，慢慢慢慢，日本呢把台湾，在经济上、产业上，建设起来。那么后来日本觉得台湾已经能够经济自主，因此呢，他就开始啊来经营那个台湾。那不管是稻米也好，糖也好，茶叶也好，樟脑，樟脑是世界上在台湾是最多的。那么这个呢，是对于日本的经济有很大很大的帮助。所以日本不管是建设或者是开发台湾的产业啊、经济啊，都是为了繁荣日本。同时，为了更多的去攫取台湾的这个丰富的那个资源呢，在第四任台湾总督和那个后藤新平这个时期呢，从1898年开始呢，他做了台湾总督府进行了一系列的公共设施的建设，纵贯铁路的建设，岛内公路的建设，高雄基隆港的扩建等等，也同时有一些什么邮电啦，这个通讯网络啦，做了很多，包括航空，也确实做了一些公共设施这方面的建设。就在台湾同胞武装抗日遭到惨烈镇压而逐渐沉寂后，也正是大陆上中华民国成立之际，梁启超曾来到台湾，受到蒋渭水等人的欢迎。那个时候，梁启超坦白地告诉台湾同胞，祖国无力拯救台湾，台湾同胞不必以卵击石，可以用更聪明的方式与日本人周旋，以其保住民族气节与台湾生机。从此，台湾同胞改采了软性斗争的方式，最有名的包括了林献堂、蒋渭水以及连雅堂等人。应该说1930年以后，台湾人民的这个所谓软性的抗日斗争加强了，比如说像林献堂、像蒋渭水，他们发起台湾文化协会，后来又发起台湾这个议会请愿运动。台湾文化协会坚持是用中国人的文化观念，那么在特别是在皇民化时，日本在台湾采取了非常强的措施，所有的报纸刊物都不许用中文，那么都要用日文来刊登。那么实际上台湾文化协会以及台湾的一些进步的文化团体还是尽量的来保留了这个中文。那比如说林献堂在台中搞的这个绿色，这个木字旁这个快乐的乐，是一些诗人的群体，大家在一起吟汉诗，写汉诗，这就是里头来保持中国的文化。我觉得这些都是很不简单的事情。这个日据时代延续中华文化的这个人士可以说是很多。这个世代中间呢，我的祖父雅堂先生，他可以说做了很大的一个贡献。一个部分呢，就是他最重要的就是著作《台湾通史》，我觉得在那个时代，这是一个很重要的勋业。
要教育子子孙孙不能忘本。第二个，我觉得他对台语的整理也做了一个开拓性的一个努力。台湾之语啊，传自漳泉，漳泉之语啊，传于中国，其源即远，其流啊又长。也就是说，台湾的语言就是中国语言。无论台湾同胞如何抗争，日本还是加强皇民化与工业台湾，这是因为日本帝国主义已经决定发动更大规模的侵略战争，而台湾已经是他的前进基地了。日据后期到1945年呢，日本对台湾的政策呢开始改变，那么把台湾呢视作南京基地。1936年，日本派到台湾的第17任总督小林纪照呢，就提出要把台湾这个建设为要实现工业化、南京基地化和皇民化这三化的这么一个殖民地。在这样的口号下呢，工业日本农业台湾的政策呢转变为工业台湾、农业南洋这样的一个经济状态。南京基地是为了日本更多的发动战争的需要，主要是一些呢以军需工业的为特征的一些重化工业。在这样的过程中呢，台湾确实工业化建设呢得到了一个空前的发展。帝国主义的可怕就在这个地方，它是一个战争机器，一旦发动即无从停止。至此，一场中日之间的生死对决便箭在弦上，一触即发。而台湾的尴尬则在，它被迫必须在血缘的母国与殖民的宗主国之间做出抉择，这真是情何以堪呐！卢沟桥事件并非偶然。明治维新以后，日本现代化了，不只学习了西方的文明，也学习了西方的帝国主义。他对中国第一次的尝试就是迫使清廷割让台湾。日本食髓知味，决定继续侵蚀中国。日本早有准备，十多年的中日冲突早就发生在东北、华北及上海一带。早在明治维新后期，日本即有西进派与南进派的对抗。西进派自然是以中国为目标。甲午战争后，日本夺取台湾，也意味着南进派得势。但是日俄战争后，日本又夺取了中国东北。此后，日本逐步深耕中国，西进政策逐渐成为主流。但是日本知道难以全面地掌握控制辽阔的中国，因此决定采取分而治之的策略，先后扶植傀儡政府自治或是独立，包括1932年扶植溥仪在东北成立满洲国，1935年扶植殷汝耕成立冀东王共自治政府，1937年扶植蒙古亲王成立联合自治政府，1937年国民政府撤离南京到重庆，日本分别在北京和南京扶植了中华民国临时政府和维新政府。而更在1940年促使汪精卫在南京成立了国民政府。日本其实他的想法很简单，他的想法就是希望把你大卸八块。好，就比如说 OK， 东北是满洲国，华北是我的驻屯区，然后长江以南呢，高伟政权，然后呢，西南各省呢，就弄几个小军阀，
啊，就换句话说，分裂中国，分而治之啦。当时有个名词叫分而治之，分而治之是它基本的方向，也就是我也许没有办法把你全部的吃下来，可是我可以用三个月，用半年，用密集的军事行动，我让你分裂。蒋介石自然知道中日必须一战，但是他也认为治乱如何抗敌，因此主张攘外必先安内，希望能够争取时间建设中国和巩固领导。但是卢沟桥的枪响迫使蒋介石决定牺牲已到最后关头，中国开始了全面抗战。七七事件发生时，蒋介石在江西庐山邀集全国各界领袖及学者名流共商国事。中国必须能够得到自由民主的地位，才能够听到我们中国青年发言。八月八日，发表《告抗战全军将士书》，地不分南北，人不分老幼，拼全民族的生命，以求国家之生存。当时，南苑、北京已经失守，天津也相继沦陷。接着，淞沪战争开启，震惊中外的八百壮士死守四行仓库，就是在八月十三日发生的。这里是上海的苏州河，在我的旁边就是当年淞沪保卫战中八百壮士誓死保卫的四行仓库。抗战初期的山西忻口保卫战以及淞沪保卫战，虽然最后失败撤退，但是他们英勇的表现却也激起了全民的抗日意志。日本的疯狂入侵促使了国共两党再一次的合作。九月二十三日，蒋介石发表了国共两党合作抗日的谈话，至此以国共两党合作为基础的全民抗战正式形成。这也是百年以来中华民族第一次不分族群、不分阶级、不分党派，全民一致维护国家民族的生存。年轻的、力壮的、热血的以及有能力的人分两路自日军沦陷区奔出，一路是到重庆的国民政府阵容，一路是投向陕西延安的怀抱。抗战使右翼和左翼路线之分际更明显了，甚至一个家庭中也有兄弟选择不同路线的情形。八年抗战对中国的现代化是重大的打击和阻碍。八年抗战血迹斑斑，我们只能择要列举一些统计数字。那么抗日战争爆发以后呢，中国所面临的那就是亡国灭种这样的一个命运。那这个时候怎么办？所有中国人那么都在这么一个信念的旗帜下吧，团结起来开始去抗战，去抗击日本，就是它激发了这个民族的一个民族觉醒，激发了一个民族意识，激发了一个让国家要独立要解放这样的一个意识。我想这个是它的更重要的作用。我们经常把抗战说是中国复兴的枢纽，因为抗战成功的一个很重要原因是我们民族团结起来了，形成了一个真正的民族共同，一个大的共同体。这次战争的胜利，从根本上讲是归功于全民族的团结，归功于国共两党的合作，归功于抗日民族统一战线。所以，对国共两党在抗日战争中的作用，应该说这两党都做出了自己的贡献。
在大陆上有一个共识，国民党军队和国民政府是抗日战争的主体，这个还是肯定的。而当时几次大的战役，华北的几次大的战役，包括淞沪抗战、徐州抗战、武汉抗战，这几次影响比较大的抗战是当时国民党军队、国民政府组织的。太平洋战争爆发以后，在内地啊，基本上就是这个，就是国民党、国民政府方面有一点等待胜利的思想，就战略上不是很积极。一场抗战，中国当然是打得精疲力竭，而台湾则也是无奈地被拖下水。且让我们用鹅銮鼻灯塔的命运来具体举证说明台湾的命运。鹅銮鼻灯塔位于台湾岛的最南端，临巴士海峡，也就是太平洋和南海之间的通道。1867年，美国商船罗发号在鹅銮鼻附近搁浅，引起事端，美国向清政府要求建灯塔。1872年，琉球渔船在附近搁浅，引发牡丹社事件。事后，日本也要求清政府建灯塔。日本统治台湾时期，将灯塔装上了炮台作为军事用途，成为举世少有的武装灯塔。从此之后，灯塔就命运坎坷。二次大战末期，因为地势险要，遭盟军飞机连续轰炸而毁坏。抗战胜利，台湾光复后，重新多次修建这座灯塔，才有今天的宏观规模。这段故事不正象征了台湾命运的曲折吗？而也只有在他脱离了帝国主义的挟持，重回祖国的怀抱之后，才有了新生的可能。历经艰苦的祖国，隔着海，思君思冠，望见在思乡看见的祖国，流过几千年，在我回忆里，惦在我胸坎内的影，祖国啊！风俗习惯、语言都不同，异族统治下的一视同仁，显然就是虚伪的语言。虚伪多了，便会有口吻，还乎阮祖国啊！向海叫唤，害阮的祖国啊！祖国，对日据下的台湾同胞而言，它实在是太沉重的名词了。皇民化把台湾的每个人都逼入了认同破裂的窘境。然而，谁知道这窘境的幽灵，直到今天依然困扰着台湾的某些人心。皇民化运动是用来改造台湾的中国人，迫使台湾人放弃中国的祖宗信仰，到处建立神社，甚至在家庭的厅房里头也要建立类似于神社这样的一些设置，提出所谓国与家庭，这个要在家里头，在学校里头，在服务机关要讲日语，这个是完全是一种殖民地化的一种手段。这个回忆其实我们中国人今天应该记住，这也是我们中国人心里的一种痛。皇民化教育是对一般的汉人，但是对原住民来说是泛同化教育。到原住民部落的老师不是老师，而是警察，他就推行所谓的日本话，不可以讲自己的母语，所以当时大概有80%的孩子全都是进入了学校，这个所谓的被泛同化教育，洗脑，忘了自己是谁。在1941年的时候呢，这些孩子渐渐的长大了，然后爆发了这个所谓的太平洋战争，这些受洗脑长大的孩子都被
编为高沙义勇队。然后当时呢，原住民大概有16万人，被征召的大概有1万多人，这回来的人大概有1/2，然后死掉的也1/2。这种认同的痛，具体而为的显现在吴浊流的那本《雅西亚的孤儿》小说上。台湾仿佛是天地间的弃儿，他的归宿究竟何在？台湾的苦难似乎云开见日，露出了曙光。1943年11月27日，中美英三国领袖发表开罗宣言，日本窃取中国领土之东北、台湾、澎湖群岛等，应在战后归还中国。1945年7月17日，美英苏在波茨坦举行会议后宣言，开罗宣言条件必将实施。1945年9月2日，日本投降，降书中明载接受波茨坦宣言所列条件。至此，台湾终于得到确实的归宿，他重回了祖国怀抱。日本的投降意味着不只是抗战与二战的结束，也意味着从19世纪以来帝国主义侵略模式的结束，这是特别具有意义的。对中日关系而言，日本因为现代化走偏了方向，而将自己几乎推向沦亡，格外令人不生感慨。无论如何，在8年的浴血抗战中，领导中国始终屹立不屈的蒋中正，他的功绩是值得特别表彰的。蒋介石在大陆时期的大功，他没有向日本人妥协，没有像汪精卫一样去投向日本人，他坚持抗战，而且参加了中国、英国、美国、苏联组成的世界反法西斯战线，最后共同赢得了胜利。1945年10月25号，在这里，现在的中山堂，以前的台北市公会堂，举行了国民政府接受日本在台湾地区的受降典礼。这一天，台湾省行政长官公署开始运作，第一任行政长官陈仪。现在各位看到的是抗日战争胜利及台湾光复纪念碑，国民政府将10月25号这一天定位为台湾光复节。台湾光复，举国欢腾，但是这种欢乐的气氛并没有办法扭转苦难中国的命运。抗战胜利刚刚结束，国共两党又展开了新的一轮的权力竞逐。美国派特使马歇尔来中国调停国共之间的冲突。从1946年1月开始，其中武上庐山见蒋介石，三飞延安见毛泽东，均无功而返。1947年，他离开了中国。就在美国不再调停之后，蒋介石正式称共产党为叛乱集团，毛泽东亦将八路军及新四军合编为人民解放军，国共开始密集的交战。然而，这场战争到底是为什么打起来的呢？是为了主义、路线，还是什么？开始的时候，这些
当时的年轻的这些不管国民党或者共产党这些人呢，大概都是一个怀抱着报国情怀。那么渐渐的在西化的这种风熏陶之下呢，一个选择比如说比较接近西方资本主义的这种道路，一个呢选择比较是属于无产阶级的这种道路，那这本来都是一个道路的选择。那慢慢慢慢就会等到他发动群众然后开始做一些政治积累的时候呢，这时候就渗透进资源分配的问题，然后慢慢慢慢就从这样的一个角度呢，就把自己信仰的这个道路当它变成是一个真理啊，那真理又回过来强化斗争的这个论述啊。那么这样的结果呢，事实上我们看不出来它一定只是单纯的路线斗争。国共两党呢，正好是因为从路线战胜成为是一种斗争，所以他们事实上都没有按照孙中山所说的天下为公那样的一种胸怀，那样的一种胸襟去处理他们所面对的中国的问题。我是一个兵，来自老百姓，打败了日本勾枪刀，消灭了蒋匪军。我是一个兵，爱国爱人民，革命战争考验了我立场更坚定。嘿嘿嘿，枪弹握得紧，眼睛看得清，谁敢发动战争，坚决打他不留情。国共内战是一场令所有人跌破眼镜的交手，论军队、人数、装备、资源及所占领的土地优势，蒋介石远胜于毛泽东。抗战结束时，国民政府部队共约500万，远远多过中共的军队，但是蒋介石却在3年中溃不成军，兵败如山倒，这不是成语，它是眼前的事实。然而，国民党为什么会败得这么惨呢？其实最根本的败因早就种在抗战后期了。对国民政府啊，就他这个政府政治的官僚化，脱离群众，这个他的经济政策呢，就是没有照顾到群众利益，他的一些经济改革的这个过程中啊，是受到老百姓的反对，也不利于抗战，也不利于国民党自身的发展。当时我们可以看出来，中国共产党主要的诉求是在知识分子、农民以及工人。而相对来讲，当时的国民党好像就是跟利益这些维护者是共同这个相处。那么在这种情况之下，当然我们可以看出来，共产党它的发展空间是照顾弱势的族群，也是照着当时社会所发展，认为农工兵嘛、知识分子嘛，才是社会的中坚力量。然而，无论内战的胜败如何，人民永远是最大的输家。当时多少人因此流离失所、妻离子散，而这场内战恐怕也是世界战争史上死伤最惨重的一场内战。中国啊，为什么要付出如此惨烈的代价呢？为了主义、路线，就值得付出这么惨重的牺牲吗？然而，这不就是中国现代化过程中最大的迷惘吗？这里原来是桃园大溪的蒋公行馆。国共内战的末期，蒋介石知道大势已去，决定退守台湾，并选定台湾桃园的大溪作为他的行馆，因为这里非常像他的故乡浙江奉化的溪口镇。坐在这里，他可以提醒自己不忘神州故里，不忘反攻大业。1949年的4月，共军渡过长江，国民政府从南京迁到广州，再到重庆，再到成都。
当中许多的军人或失自保，或者叛乱同步，连当时的代总统李宗仁也独自飞到美国。最后，蒋介石带着大约百万的军民、国库的黄金以及故宫的重宝来到台湾。在来台的过程中，不少人妻离子散、家破财亡，甚至在途中遇劫遇难，丧失生命。这个过程非常的艰险，情势非常的混乱，这真是令人一段心酸的大迁徙。跟随着蒋介石来到台湾的大部分是军人及其眷属、政府官员及技术官僚、企业家、殷商、乡绅和知识青年等。他们大部分是害怕共产主义，小部分则是糊里糊涂，以为和以前逃难一样，迟早会回去。谁知道他们多数人却从此一去不返，与故乡永别了。他们到了台湾，但一个与祖国隔绝了50年的台湾，将会是个什么样的地方呢？不论是清朝统治台湾、甲午战争期间，甚而至日据台湾的50年当中，绝大多数台湾人民与中国大陆在思想、文化以及情感上是结为一体的。他们甚至为中华民族的存亡与尊严付出了鲜血与生命。台湾光复时，人民欢欣鼓舞，还热烈地欢迎国军部队以及接收大员们。但是，毕竟台湾与中国大陆已经分离了有50年，双方人员的观念、习惯都有些不同。光复时，由于当时经济失序、政府政策失当以及军队的风纪的混乱，大家对于行政当局有所失望，更因为228事件的爆发，造成了台湾内部的日后的矛盾。这个原本是统治阶级与人民之间的冲突，日后却不幸地被操弄成撕裂台湾内部的族群问题。228被后来被认为是族群冲突，这个话基本上是建构出来的。我们如果从一个宏观的观点来看的话，228事件应该是一个战后复原不良症。在当时候的台湾人口大概只有300-400万，差不多将近1/10以上了，全部失业。在这种情况底下，其实不必等到228，台湾就已经是一个火药桶了，只等待着那一根擦亮的火柴。结果在1947年2月27号下午，由于一个偶然的机会，在天马茶坊开了一枪，打死了一个青年，爆发228事件。战后复原不良症正是一大原因，因为复原工作没有规划好，造成了通货膨胀、粮食短缺、失业严重，加上贪污腐化，在台湾逼出了228事件。而在大陆，则让国府兵败如山倒，中国现代化的进程就在这样的偶然中，没想到被切成了两半。海峡两岸的分治，真是历史最大的诡异之处。1949年10月1日，中国共产党在北京成立了中华人民共和国。
就这样，两岸开始各走各的路。当然，两岸之所以能隔海分治，也是拜一些偶然因素所致，其中韩战自然是最重要的原因。美国当时的总统是杜鲁门，基本上他并不喜欢蒋介石，希望吴国桢或者孙立人可以取而代之。他甚至奢望中共的政权可以帮助美国防堵苏联的扩张。1949年中，美国发表白皮书，决定静待尘埃落定后再做决定，这表示美国已经开始决定放弃台湾了。1950年的6月，韩战爆发，这一突如其来的变化，把中国无论是蒋的中国还是毛的中国，推到了一个不可预知的未来。中国从此开始了不同的现代化的道路选择。韩战的忽然爆发是出乎许多人意料的。当大陆异色后，美国唯恐骨牌效应产生，乃立即投入阻止红色革命浪潮的战场。如此一来，也就给了国府在台湾的喘息空间。而更出乎意料的是，中共志愿军的忽然投入战场，几乎扭转了整个韩战的态势。而中共与美国的战上对立面，也就同时迫使美国毫无选择地转而再度支持中华民国。于是，韩战就成了确立两岸隔海分治的最关键因素。美国因为看到这个蒋中正政府啊内战失利，那美国可以说三个选择。第一个呢，好像就是进入中国内战，可这个他觉得投资太大。第二就跟中共结合，可是中共因为6月30号7月1号呢，毛泽东先生发表这个一边倒，倒向苏联。第三条路呢，就是说放弃了这个蒋介石呢，那台湾的问题呢，他还正在摸索。还正在那里想不清楚的时候，嘣，韩战爆发。这一爆发啊，就等于是说美国必须做一个重大的决定，台湾的整个就变成在美国的亚太的一个安全体系的一环，所以台湾的问题就解决了。韩战是救了台湾。怎么救了台湾呢？因为大陆上刚刚得到政权，那么又支持金正日，现在要打了南韩之后，他下面一个打什么地方你也不知道，所以因此整个的美国政对台湾的政策，因为韩战的关系，整个翻过来，那么觉得必须要支持在台湾的中华民国政府啊，才能够作为牵制大陆的一个力量。他晓得我们没有办法能够反攻大陆，但是可以牵制大陆一部分的兵力，这是美国的算盘。韩战暂时结束了国民政府与中共那段烽火沧桑的岁月，韩战使得台湾幸免于被中共解放，但是也使得台湾中断了光复大陆的期望。韩战把两岸彻底的分开，从此以后在中国现代化的道路上各走各的道路。在那段时期，两岸似乎并没有命运共同体的观念，不过虽然他们在国际上各自校正，却坚持不容许自己或对方走向分裂，双方都期待对方重回到自己的怀抱。当扬帆起航，大海不是陪我安度的旅伴，泛起浪卷，摩羯的命运的考验，当冲破蔚蓝，起眼不是供我忧伤的
是天地的淬炼。如果梦想没有爱你道路，超越激流，承受冒险的孤独。如果心愿收敛引路的光芒，名声尽管未找到。